小大夫想我了。你去了？去什么？刚从你对象依旧好看。我今天有什么不一样吗？我今天那个小头了。有人说头很大，所以就小个头。它有个特效叫小头，就把头小了一下。开美颜，它有这个功能，它不是让别人用的吗？啊？小大夫去哪儿了？我不知道。还能给孩子个机会吗？什么意思？什么意思？直播间说我坏话，说呗，说呗，其实我也有问题。要回到我身边，产生分歧了吗？就是简单的来说的话，就是会觉得说，简单说的话就是分手了嘛，对。啥时候复合？你到底有啥魔力？小朋友说努力赚钱给你花。我有啥能力？我那方面就比较厉害，对，都知道我那方面比较厉害。我觉得我前任们都是会怀念，就那方面吧，对。这北干的浪，这是北干的浪，对，分了。希望我早日复合，怎么了？我怎么了？我单身。为什么就大家希望我复合？我单身不挺好的吗？因为我会觉得有很多人其实不希望我俩在一起，有一些人在挑事儿。
觉得有点可惜。他发的那个抖音我看了，然后底下也有一些人，就是我看到以后我就觉得，哎呀，上火。就我看到有一个评论说，啊，我看到那个抖音下面有一个人评论说，那意思，不要跟百里在一起了，百里其实想找一个，什么给他买房买车的人，你能力不足之类的，反正就说了这种话，然后我就说我啥时候成这种人了？我需要别人给我买房买车，我现在已经这方面已经不太需要了，因为熟悉我的人都知道我这些我都有了，所以就这些，哎呀，就这些造谣的人，我也没办法去澄清。我其实被这些评论所困扰，就我觉得说，啊，原来我是这种人，对。不敢连我。对，我在苏州。分手了，分手了。就我只能，我只能说，有些关系其实处理起来会非常累，然后可能时间长了你会发现，哦，可能没有回应，所以我就可能就是我想放弃了，是这样，就是在苏州干嘛？我最近一段时间就是因为我俩不是那个2月份分手了嘛，然后，现在他还住在家里边，因为他房子办手续要办1个月，然后1个月之后他才能搬到新家里边，所以他现在还在我家里住，所以我就觉得尴尬嘛，然后我就出来旅游了嘛，又分了，是的，又分了，对，又分了。感觉我们都在演，那我觉得我演戏的成本也太高了。我这在外边住了半个月了都，住了半个月。说我坏话，谢谢谢谢。我确实是有问题啊，就是我其实身边人都会跟我分析嘛，就是我确实是有一点点爹味儿重，对我确实我也承诺，这不是也承认这个事儿，确实爹味儿重，对，所以我就没必要，我
觉得就是何炅说过一句话，就是你找了一个喜欢你的人，你就多了一副铠甲嘛。其实我一直都觉得说，好像自己也没太大能力，不要做别人的铠甲。现在我也不需要别人做我的铠甲，我就觉得可能，因为其实你们不知道，其实我最近一段时间我就打算去上学嘛，可能会出国，对，可能啊，今年我可能会出国上个学啊，可能会去某个国家，那我俩不可能在一起，对，我俩不可能在一起了，就是最近一段时间就在考虑这个事情啊，也可能在北京，也可能就直接出国了，对。对他，就是我想为自己活嘛，对吧？我想为自己活，就是我觉得我为自己花点钱，然后让自己进修一下，因为我觉得现在自己的状态也不是特别好，就是好像所有的情绪都在一个临界点，我不想再去，我想逃避嘛，对吧？我想逃避，然后我想去借机我去深造一下，对。我觉得我出国的钱还是有的。我就想说，趁自己35岁还没到40岁，那我就，就让自己就是再沉淀一下。对，兴趣会拍啊，我答应的事我会拍。一夜长大的样子，我我说实在的，我有一点点就是不想，就不想再为别人妥协了，因为我很多时候其实我有好多的计划，好多的梦想，然后可能因为现在的就是一些人呐、事儿啊，包括之前为了家人呐、为了妈妈呀，然后就是反正我想为自己活了，对，因为我觉得就是你看我也给家里买房子了，然后也装修完了，对吧？那我觉得我也没有太大的重担了，我的店也关了，我也不用为员工去考虑了，然后我现在每个月我房子也租出去了，然后每个月租出去的房租恰好能还我现在的贷款，所以我现在就是完全没有压力的一个情况，你们能懂吗？就是我现在就是租的房子，因为我有个房子出租出去了，我现在每个月的租金正好能还我车贷和房贷所有的压力，所以我现在几乎就是我一点压力都没有，就是顶多也就算是给家里交电费、物业费之类的，甚至我自己还手里有一点点钱。然后我要出国上学的话，我可能又会把车卖掉，卖车可能我这个车还能值点钱，所以我手里又有一些钱，我就一点压力都没有，对，一点压力都没有，我就想着说，那我就为自己活嘛，我去国外去见识见识，去学一学，然后学学音乐呀，学学电影啊，拍摄呀，然后再学学。就是比如说要去日本的话，就学学日语啊，要去
要去美国、加拿大、美国的话呢，我就学些英语啊之类的。对，我现在没有压力了，我怎么选择都是对的了。对，我就没有必要我给自己背负那么多那些东西，对吧？你们能懂吗？就是是美国，我们可能不会去啊。因为好多人都说美国对吧？啊，就是，特别是亚洲人被歧视之类的啊，所以就我没必要再就挺就累。之前的生活让我很累。我一直都觉得说，我心目中的好的感情就是两个人一起努力啊，然后一起给对方能量啊，然后彼此越变越好啊。我觉得好的感情是这样，我也没有强大到我一直都给别人力量，我也需要别人给我力量，给我一些情绪价值。但是可能上一段感情就让我会觉得说，好像是自己的独角戏，就得不到回应，然后也没有被真正的在乎。对，我是这样觉得。所以我觉得，对，因为我没跟你们说嘛，就是我去我这次去北京了嘛，去北京，然后跟身边的朋友聊天，然后其实他们也是同样的一个感受，就觉得说他们很多人都分手了。很多人都分手了，然后他们就会觉得说，哎，感情里边都是那种消耗的那种状态，然后他们就分手了，很多人都是这样。所以在谈的这些人，我觉得你们能坚持下来，我觉得非常非常不容易。那我们坚持不下来的，其实就挺失望的吧。对，刚刚还在说，如果他有钱就给你花，他他有什么钱？他有什么钱？我对他其实这么长时间，我对他就有一点点觉得他有一点点失望吧。对，有一点点失望，就是会觉得就我最反感的是什么？我最反感的是什么？就是我发现有问题了，然后我就觉得这个问题我是跨越不了的，那我就想分手。然后每次分手他都会跟我道歉，然后会承诺他改，但是他就不改。就是每一次就是我决定分手了，然后他都会说他会改，他求我不要分手。结果没有一件事情他做到了，就是我会觉得我被忽悠了，就是我被浪费了好多好多的时间。因为我会觉得感情，我们半年前就一直就是在因为一些事情就选择分手，但是其实他拖了我半年的时间，我一直在觉得说感情来之不易，但最终就是结果都是没有任何改变，所以我就不想再坚持了。对，
我不想再浪费我的时间了。就是我真的有一种被忽悠的感觉，就真的被忽悠了。就是他可能也是了解我的脾气吧，他可能觉得我吃这一套。我需要的是越变越好，我希望的就是俩人把日子过好，然后在某一些领域有一些成绩，然后改变生活，提高生活质量。我觉得我需要是这样的，而不是说就天天用嘴巴谈恋爱。不希望，我就觉得很支撑不住。你靠嘴巴谈恋爱，你根本就支撑不住，那你钱从哪儿来啊？对吧？我就觉得我被浪费了半年的时间。而且这半年我状态越来越不好，我变得鸡头白脸的，我情绪就会很失控。可是每个人的能力不一样啊，每个人能力不一样，那你有没有工作的能力？你们说，可是他能力就这样，或者说他的每个人能力不一样，但是你起码你养活自己的能力你没有，那你觉得这还是能力的问题吗？就是你们在跟我辩解这个事情的时候，那你们知道事情的本质吗？你们天天都在说，可是每个人能力不一样，那你连上进的念头都没有吗？就你们在说这个问题的这些朋友，你们来回答我。太依赖我了。这跟依赖我不依赖我没问题啊，我觉得没关系啊，因为我会觉得这个你他辞职是你提出来的吗？我让你爸和你妈离婚，你觉得这是你妈和你，就是我如果说让你爸你妈离婚，然后你爸你妈离婚了，你觉得是我的能力吗？就你回答我这个问题。如果你想让他怎么上进，你当初在一起的时候就没看清楚吗？这个叫杨的这个朋友，我不知道你想表达什么。你现在在表达说，都怪我没看清楚。那我现在跟他分手也是我的问题吗？当我看清了，我现在跟他分手了，也是我的问题吗？就我觉得我可以为我之前的事情去买单，我可能就觉得说，哎，我好像在一起挺累的呀，然后一开始没有过多的去了解，那我现在分手也是我现在就因为我看走眼了，然后我现在连分手都不能分吗？是什么意思？你在聊什么？对吧？那我现在已经觉得不可以了呀，对吧？冷静换位思也没有错。
这不是说谁对谁错的问题，就是当你发现你自己想要的东西，他给予不了，或者说他不能给予一些回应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停止啊。你为什么不可以选择停止呢？我选择停止是错的吗？就是你难道你明知道一件事情就不太适合你，然后你要把它坚持用完是吗？就是干嘛？我不懂大家的观念，你们是来讨伐我还是怎么着？就是你们讨伐的点你们要说出来。嗯，对，你们觉得我哪里做的不好了，你们可以说呀。对啊，你们不要说一开始在一起的也是你，分手的也是你，这个我觉得我觉得很奇怪了，对。我觉得这个很奇怪了，我错了，然后我现在分手也不对啊。我记得他一开始还挺珍惜他的工作的，什么意思？你想表达什么？百里还拍短剧吗？你们惠州的房子怎么办呢？什么怎么办？什么惠州的房子怎么办？惠州的房子是有一个房子是别墅，别墅是我自己买的，另外一个房子是我给他付的首付，那个就归他呀。而且那个付首付的那个房子是我跟他分手之后我给他付的，所以我是考虑清楚的。就那个房子我不会要啊，因为我是觉得说他跟我在一起2年，我给他付一个首付，让他有一个家，因为他是那种，他爸爸再婚了，所以他没有人管他，对，所以我会觉得说，那我作为他其中一任，我又比他能力稍微强一点，我我也觉得我们其实没有本质性上的问题，只是彼此的三观不同，然后未来的方向不同。那我觉得我付出也就我也愿意，对。首付多少钱？惠州的房子很便宜，首付才几万块钱惠州的，对。不是做得好，我也是觉得说，确实我们之间的问题就是两个人对生活的方向不同，就是嗯，就是我一开始我就知道我未来，就是我跟你们说，其实我知道我未来是会做影视方面的工作的，我也知道我未来可能会回北京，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想着说，让小大夫跟我一起做影视方面的东西，然后带他回北京，然后跟他一起成立工作室，做网红经济，怎么样也好，就是未来其实是有在规划我们两个人的生活的。但是，一开始嗯，他是就是觉得他那份工作，他比较适应那份工作，因为他就是他的工作不是在医院里做医生，是在医院里做行政，然后那个工作呢是比较比较清闲的，但是没有什么上升空间，然后工资也会比较少，但是因为他可能
习惯了，或者说他觉得这样生活已经够他的生活诉求了，所以他一开始他是不想辞职的。后来呢，就是我就跟他说了我的想法，然后他其实就说他想考虑考虑。后来我本以为他就放弃了，但是后来他就也是辞掉了他这份比较清闲的一份工作。但是那个时候我也跟他说过，我说，因为首先你这个工作又不是说像传说中的那种真的医生的工作，你也不是学医生的，他的工作是因为他亲戚在一家医院里边做类似于高管之类的，所以就给他安排了一个就特别坐办公室的一个工作，一个月赚5000块钱，而且是在深圳，所以他在深圳生活的也不是特别的好，只不过就是有一份说起来像在医院的工作。所以我就觉得说，你25岁、20多岁做这样工作没问题，这份工作又没有晋升空间，我就给他分析嘛，我就给他分析。后来他可能考虑了1个半月左右，他决定说跟我一起做直播，做那个抖音，做那个拍摄。我想让他去跟我一起去做摄影，然后想让他试着出镜，然后包括给他拍视频，然后想让他以后能出演我的剧，甚至我可以把他捧成男1号、男2号之类的。其实我想了很多，包括以后去北京的话，就算他不愿意演的话，我想着说以后他能在团队里边去工作，做个场务也好，做个摄影助理也好，他可以跟我一起去做。那个时候规划是这样的那个时候是规划是这样的，但是他辞职了之后就不按照我们计划的走，他就表现出不感兴趣，他也不拍摄，他也不愿意出镜，然后每次在拍他的时候，他也有点不情愿之类的，反正就得不到回应嘛。直到有一天，我问他，我说那你是不是不想做？他说没有。我说那你为什么逃避呢？或者说你为什么不好好做呢？他说因为他不会做，或者说他不知道该怎么做。那我说我都在教你了。他最终他也不想做。后来我说那你不想做，那咱们就不做就好了，你别在那气我。就直到我说但是你要不做的话，以后我们的未来的生活可能就是2个方向了。然后就因为这个事情，可能他就一直在闲着，就从8月份一直到2月份一直在闲着。就这样因为你看我从过了年之后，我就在往外跑，我在就是在去见一些朋友北京的一些朋友娱乐圈的一些朋友传媒行业的朋友，我都在见。所以我未来的规划可能就是往这方面走。那他要不是做这行的，他也没有这个兴趣，你觉得我们还会在一起吗？我就不太会啊，而且就是我马上也要去上学了，对吧？可能是他自己不喜欢这个兴趣，说的就是我觉得你不喜欢，你要跟我说，你们能懂吗？就是那你很多人都说你让他辞职的，是我让他辞职的吗？这个你觉得是我让他辞职的吗？那你要不想辞职的话，那我只是给你提个建议，或者说我给你分析了。因为他当时我已经给他开始买车了，他也表现出他对车有很强烈的欲望。那好，我给你买个车，然后我给他买车，其实我想激发的是他对生活的一个积极性。就是你既然喜欢车的话，好，那你为了买车这件事情你要去努力。那我可以给你付首付，但是月供还是你还，但是我们必须得赚更多的钱。你想想，他1个月赚5000，他车贷就3000块钱。如果说是一个就比较
比较思想独立的人，他可能会觉得说，那我一个月5000，然后我要还3000的月供，那我是不是得赚多一点，对吧？那你是不是得赚多一点？但是他没有，他就，所以我觉得就是，哎呀，三观不同，对，就三观不同，就是我包括我，其实我说白了就是我跟他，你看我2月份跟他结束之后，我还是给他买了一个房子。有的人说你给他买房子，你给他那么大压力干什么？他还不上怎么办？但是我就说，有一个人如果说给我买房子，催我成长，催我努力的工作，催我去还月供，我会非常感谢他的。那我到底做什么才能让你们满意？就是才能被别人说你这样不是害他，就是我给他买房子，一是让他有一个落脚点，就是因为他家里不会给他出钱的。我跟他在一起，我也知道他一点积蓄都没有，所以就是我就想，在我最后我给他所谓的一点点，就是算是跟我在一起的结果。那这个时候你再不去努力，再不去还月供的话，那我真也没办法。等我也没办法了，我就觉得我其实很多，我确实是爹味重，我确实是爹味重，我爹味重到可能很多时候都在想说，哎呀，这样是对他好，这样对他以后有历练，怎么样的，就是真能激发他努力的那个劲头。我就是爹味重，对，我就是爹味重。对，对啊，我承认我爹味重。所以我会觉得，我接下来可能我给他也安排明白了，把我妈妈也安排明白了，然后我姐姐也在我妈妈身边，那接下来我就忙活我自己就好，我不想再做别的了。我觉得小大夫，因为小大夫发那个抖音我也看见了，其实我最想让他做的，其实就是让他努力工作，然后每个月能按时的还房贷，然后未来多攒点钱，然后大概到了几年之后能把房贷一次性还清。他30岁的时候，他就比一般人要厉害的多了，因为他30岁的时候，他有一个住宅，一个80多平米的一个住宅，而且是他的名字。有多少人30岁的时候能有一套自己的房子？我觉得他如果说努力的话，他多还一还的话，我觉得这已经很厉害了，对吧？这已经很厉害了。30多岁能有一套自己的房，我到现在我的房子还有房贷呢，对吧？对啊，我觉得谢梦云，那没办法，就爹味重，然后很多人会看不惯我，然后就说，哎，你怎么管这么多？我真的是会觉得说，因为我也年轻过，我20多岁的时候，我也为了感情就千里送丢儿，千里送丢儿。那我可能有些人不喜欢你的时候，甚至连理由都不跟你说的，然后他就消失了，然后我一个人被抛弃在一个我不熟悉且有他的影子的一个城市。那个时候我其实是非常难受的，所以我觉得我
我在每一段感情分手的时候，我起码我要告诉他我为什么跟他分手。然后你像他跟我在一起2个月，我觉得两年，我觉得能忍我2年也不容易，所以我也想为他做一些事情，就是就确实自己经历的事情就不想让他在经历，而且我还是那句话，他没有，就是如果说站在他的视角，他25岁，他不上进，他想过那种小日子，这完全没问题。问题就在于说，我们的思想和未来的规划是完全不相同的。然后我恰恰又是那个比较有能力的人，那我有能力的话，那如果说2个人在一起，一个有能力，一个没能力的情况下，那如果说你听了没能力的那个人，俩人就得喝西北风。那如果说一个有能力，一个没能力，如果说你听了有能力的那个人，可能没能力那个人也会被带的有能力。但是如果说这个没能力的要不听有能力的人，可能俩人就会非常的痛苦。所以我不想被他一直拽着。我不想原地踏步，我想快速的发财致富。我有好多的物质的梦想，我有好多的规划，我还会拍片子，我可能我希望我能自己投点钱，然后拍一部让所有人都惊艳的一个片子，所以那个都是需要钱的，我不可能就停滞不前了，我得攒钱，我得有钱，我得赚钱。所以小日子根本就不适合我，所以我们其实主要分手的原因就是这个，就是2个人规划完全不一样，就完全不一样，就我也带不动他，他也不能理解，因为我本身我对别人要求就高，对自己要求也高，很多人跟我在一起很痛苦，对，所以我觉得没毛病，我觉得都没问题，2个人是有什么样没问题啊。就分手，我觉得很正常，也不至于说，我其实我也挺痛苦的，对我也挺痛苦的。那你在一起两年的时间，我可以这么说，2年的时间我付出的，可能是我比较主动付出方，我其实更痛苦，但是你不得不分手，没有结果，没有结果就是没有结果。有和比你对自己要求更高的人相处过吗？没有。我觉得我就算是有点强迫症，然后有点神经质，然后我这次去北京，他们有的人说你应该去看心理医生。就他们不是在开玩笑啊，他们也不是说那个在调侃我，他们说你真的应该去看心理医生，就是你对生活的期许太高了。对，他们就觉得说，啊，你要求的太高了，你现在已经很好了，你比别人生活已经很好了。我说我身边的人都是那种2套房子3辆车，或者3套房子2辆车。我说我跟别人比，我还是不如他们。他他他们说，但是你比大多数人都强了，就是这种。你应该顺着他的特长能力去给他规划，不然会有逆反心理。我是谈恋爱，我不是教育学家，就我不是一个校长，或者说我不是班主任啊。就是你们说的那种因材施教这个东西，可能我暂时我做不到，因为我在这段感情里我也是参与者，我不是一个教育者，能明白吗？就是我做不到。我做不到一种，就是我每天我要背那个教案，然后我要怎么去规划他的成长。我的使命或者说我的角色，他不是一个老师啊，就是这个你们对我要求有点高。对，就是我是谈恋爱，我是2个人其中的一个人，我是参与者。你们让我去做一个就是规划者怎么样的，这个我做不到啊，我真做不到。
可是你喜欢他，我喜欢他，但是我可不可以我放过自己呢？我放过他，我放过自己呢？我可不可以呢？就这个土豆说，我可不可以我放过自己，我让自己轻松一点，我把对别人的那种注意力放在自己身上，我可不可以？我让自己过得更好，可不可以？在苏州，在苏州。我喜欢一个人，我为什么不可以找一个跟我差不多同频的人，然后又有共同的目标的人？我可不可以这样？对吧？我可不可以这样？我能不能找一个就是相对让我轻松一点的感情呢？就我现在的生活就是，我有2套房子，1辆车，然后我现在几乎没有任何的压力。那我觉得我现在已经，我不能说我要找一个跟我，什么同样资产怎么样，这也涉及不到资产，我就是同样的消费水平的人，我不奢求这些东西，但是我能不能说找一个就是说跟我认知或者说规划相同的人？对啊，我我不是教书育人，我没有成立一个新东方百里屠夫是什么班儿，对吧？我没有必要吧，百里东方是的，百里东方。正在妈直播间，妈直播间是什么？这已经，我觉得已经很累了。包括我其实挺希望，就是以后你们在我直播间里不要提不要提那个，就是什么小大夫不小大夫，我不希望提了。我已经就是不想再说了。要找一个小给力这样有钱有颜的优雄吗？有钱有颜，其实我更多的我其实需要的是什么？就是因为本身我的条件我觉得就不差吧，别人就是我觉得我完完全全可以让自己生活的很好。我每个月我觉得我自己花10000块钱，我生活的很好很好了。我没有必要让别人给我钱怎么样的。我我什么有颜有钱什么的，你我没必要啊，我没必要就是什么有钱有颜什么的。我起码的就是这个人他跟我是能沟通的，我觉得这个很重要。是因为像我这个年纪可能会孤独吧。会孤独。我觉得我这个年纪会孤独，然后会有的时候就独行。其实挺需要有一个人，就真正的能在你心里，然后能懂你在做什么，给予你回应。我觉得这个就挺好。小戴我不能沟通吗？他深层次的东西他想沟通，因为他年纪在那儿啊，对啊，他年纪在这儿，你要跟他聊生活的东西，他完全不懂的。你跟卡爷有没有常见面？我上周还见了，上周一起喝酒吃饭。找了他，我就不找了呀。我现在情况下，我已经就是对感情已经就是有点恐惧、疲惫。
我已经非常恐惧和疲惫了。我就是我起码我2、3年我不找了啊，我多的我不能在这块瞎说，我2、3年我不找了，是吧？啊，2、3年我不找了。对，我就休息一段时间，我提高一下自己，我把精力放在自己身上，嗯，对，我做一下身材管理行不行？对啊，就宝石猎人说的，我花点钱，我自己就是找个私教，找一个帅一点私教，然后没事给我露露腹肌，然后就是没事让我捏捏那个手臂，然后就是能帮我拉拉伸，对吧？我找一个这样的帅哥教练，然后我提高一下自己，是不是？哎，也没多少钱，对吧？我也能，我也就是我也打了一辈子仗，我也享受享受，对吧？对吧？我可不可以这样？我可以这样，我觉得我可以选择这样的生活啊，我是完完全可以找个纸包鸡教练，然后每次我都晕倒在他怀里，教练就是那种我可以的，我可以的啊，教练，好重啊，头好晕，就是这种我可以的，对不对？我看到他发的那个，我看到他发的那个抖音了。我说实在的，我看到那个抖音的时候，就是我的第一反应就是，就是确实会有一点点，就是心里就是有一点点就是动摇。对，我确实是会有一点点动摇。对，看到发抖音，心里特别难过。我不觉得难过，我是会觉得说，这就疼，对，就疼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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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其实你们不知道的一个细节就是，他那个背景音乐其实你们可能忘记了，那个背景音乐是他，就是我之前不是有一个电动的那个吉他，那首歌是《月亮代表我的心》，这是他唯一会唱的一首歌，对，就是他唯一会唱且给我唱过的一首歌，对，所以就是这个球员嘛，因为我那个我一发烧，我一感冒，然后就会咳嗽，好像有骚扰图图，怕被图图骂，就别骚扰我。我觉得大家都有自己的生活，就是如果说我拍了一些剧，让大家觉得好看的话，大家可以跟我说一说，就是你们的感受就可以了，不要就骚扰我。你比如说，就是百里能加个微信吗？因为我加微信都是有门槛的，对。我这个人加微信是有门槛的，比如说你长得好看的话，然后想加我微信的话，可以啊，2个国照，或者说1个视频，这发给我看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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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那种，我可能有这个对对对，有这个门槛，对，
对，那跟别人不太一样，别人是一个嘉年华，什么一个飞机，什么跑车什么的，我不会，什么粉丝什么8级以上不会，咱不要那些，对啊，什么那些算什么门槛啊？对，很奇怪，我觉得那些你就是在要钱啊，你这是门槛吗？对吧？你会回吗？我不会。别人说啊，那能看看你的吗？不能。那个主播想看看你的没拍。如果说实在是自己的菜的话，哎，那我不回有点不太礼貌，我会从别人给我发的那里边的资料库里边选一个让他觉得像我的，然后我发回去，这反正取之于民，用之于民。嗯，反正我不会拍，对吧？你让我拍，我怎么可能拍，对吧？嗯，因为现在都不露脸嘛，不露脸，你知道谁是谁啊？拿过来用喽，对吧？拿过来用就好了。对，我只是希望就是我的直播间里大家不要再提这个事儿了，就是因为我要提的话，大家问我说为什么分了，我肯定会说为什么分了，为什么分了，可能就会好像是我在说他坏话一样，但我只是陈述事实，但是无形当中会伤害了别人，而且有些人他不会说，就是你比如说，很多人他为什么不直播来跟我对峙啊，怎么样？因为他不会说，对吧？那我无形当中伤害了别人，所以就是大家在我的直播间里就不要提这个事儿了，就过去就过去了。啊，对吧？咱们就过去就过去了。我觉得这段感情，这段感情，因为我觉得所有的感情，说一个毒咒，就是所有感情，只要我给他写了一首歌，这段感情就意味着结束了。所以给小大夫写的歌已经就快跟大家见面了，对，所以就是啊，对，就还是希望他能好好赚钱，然后对，好期待。太绝情了。以后还敢对象写歌吗？嗯，就我接下来想问一下，就是说国外的一些朋友，或者说就是有留学经验的朋友，我想问一下啊，就是因为我觉得你们不一定说的对，但是我想咨询一下啊，就是有一些国外生活的朋友或者国外留学的朋友想问一下，就是雅思好考吗？就是你们回答我，就是雅思好考吗？就是像我初中没毕业，但是我觉得我自认为我英语的基础还是有一些的。你们觉得雅思好考吗？不好考啊！我初中没毕业啊，难过是不是？那你们觉得雅思，对，你们觉得雅思是口语比较难，还是就是其他的东西比较难？
口语听力都难是吧？那有没有学过日语的？你们觉得日语好简单吗？你们觉得日语简单吗？就有没有学过日语的？你们觉得日语简单吗？日语简单是不是？相对简单。不是，我说认真的，不是让你们学那些就是什么那个片儿里的东西，就是这你后边难是不是？我主要是想着说，我主要是两个方向，一个方向是我想去国外读那个，我可能会去我的初步计划，可能会去马来西亚，然后去读英语，然后读完了之后，我可能会去报一下国外的那种，就是那种导演进修。这是一种方式，另外一种方式呢，其实是直接就在学日语，然后在日本读一个导演的一个进修。你们觉得这两个哪个算是比较 OK 的？就如果说按照你们选的话，我也是觉得日语相对好一点，对不对？而且就是其实有一些因为我为什么要选择就是去读这些语种呢？因为好的院校还是需要你去懂这些东西，但是有一些，比如说没有那么出名的学校，他们可以带一些翻译的一些即时翻译的一些东西，你也是能上这个学的。但是我更想着说能去一些叫得出名的学校，所以你们会觉得去日本会好一点，是不是？他们有人说学英语去那个菲律宾也好一点，这说去菲律宾学日语也好一点，费用还低，是不是？但菲律宾不会有口音吗？对，我很好奇，菲律宾不会有口音吗？那还有一种选择，就是国内你们觉得就是说学导演这块有什么学校大家可以推荐的吗？就是国内的话，你们觉得，就是有没有好一点的，或者说，因为我觉得，就国内可能学可能更简单一点吧，是不是？那国内有没有好一点的学校？比如说你们，对，我是进修啊，我是进修。国内你们觉得学表演、学导演的话，你们觉得 OK 吗？北影其实挺难的，北影其实挺难的。有没有就是说那种，南京？哎，很多人跟我说南京艺术学院，你们觉得南京艺术学院按照你们的理解的话，你们觉得南艺是好学校吗？你们觉得南艺是好学校吗？叫南京艺术学院，南艺相当好，是不是啊？还行是不是啊？哦，那你们是认可的这个学校的，是不是？其实我也觉得南艺算是 OK 的，而且在国内上学，我觉得还是蛮好的。我觉得在国内上学。
我们是进修稍微好一点，就你要是那种大学的话，你要上本科的话，我觉得相对难一点。但我们进修就还好。四川电影学院，四川有电影学院吗？四川都有电影学院了。啊，完全不懂，所以就是上学这个事情我是不太懂的。爱丽斯顿，那我就试试南一呗。有南京的朋友吗？现在有南京的朋友吗？那我就试试南一，因为我说实在我也不喜欢去国外，因为我觉得首先国内的一些事儿我就离不开。南京是不是？行，如果说大家对就是学校有一些了解的话，可以跟我交流一下，然后到时候我综合去考虑。我非常不喜欢，对我也会觉得国内很好，为什么要去国外？对，我今年我觉得我要进修一下，我觉得我情绪已经到一个崩溃的点了，所以我就学习一下，我逃避一下，我进修一下，我冷静一下，是不是？就是让自己提升一下，我觉得这个没什么错的。今年还是拍的，我还是会拍的，还是会拍。今年其实你们我今年就是可能你们会看到《小茉莉前传》，也最大的几率是会看到我直播的，就是属于主播《甄嬛传》，你们会在新的这个计划里边会看到很多你们熟悉的主播来客串，我会发动所有能力去让一些小主播来这边客串，因为他讲的就是主播的《甄嬛传》，就是他的发展，所以就是你们可能会，对，你们可能会看了这部片子，你们可能会了解我是如何变成现在这个臭脾气的。就是以后我还是希望就是我的直播间里就减少那个就是关于谁谁谁的一些评论，就是对，就减少一点吧。行了，我也下播了啊，我下播了。我最近就是在旅行，我在散心，对，我也下播了，不说了，我打会儿王者去，拜拜吧。